炎热的夏季注定是个穿短裙秀美腿的时节，皮质短裙以它酷感十足的属性在圈内收获大批忠实粉丝，而其中当属黑色最为经典，无论是衬衫还是 T 恤都可以搭配，小黑皮裙绝对是你入手的单品中最不会过时的那一款。白衬衫是目前最受宠的单品之一，所以女明星在驾驭皮裙时也会以白衬衫的搭配为首选。唐嫣身穿 Margie 2017 春夏系列白色衬衣，下身穿 Margie 黑色拉链装饰皮裙，脚踩 Jamie Cole Visa 2017春夏系列黑色尖头绑带高跟鞋，简单大方。迪丽热巴身穿白色 V 领衬衫，下搭黑色双排扣高腰皮裙，脚踩白色细带休闲鞋，尽显少女纯真本色。江疏影身穿褶皱荷叶袖细带蝴蝶结装饰白衬衫，下搭黑色亮面高腰皮质短裙，脚踩白色尖头高跟鞋，俏皮可爱。马思纯身穿浅蓝色镂空衬衫，下穿黑色拉链绑带高腰皮裙，脚踩粉色鹿皮亮片装饰系裸尖头高跟鞋，一身清爽搭配，减龄效果十足。现在已经是立夏之后，各式 T 恤也正式登场，杨幂和宋茜等人就纷纷用 T 恤配上皮裙，如果遇上温差还能用小外套解决困扰。宋茜身穿 Saint Laurent 2017春夏系列白色印花圆领 T 恤，肩背 Chanel 黑色链条包，下穿 Saint Laurent 2017春夏系列黑色拼接高腰皮裙，脚踩 Currency 帆布鞋。蔡依林身穿白色半袖 T 恤，下穿黑色 A 字皮裙，脚踩复古短靴。杨幂身穿黑色拉链机车夹克，内搭白色印花圆领 T 恤，手拎白色冰珠蜜蜂链条包，下穿黑色皮质短裙。以上单品均来自 Cookie 2017早春度假系列。赵丽颖身穿黑色双排扣短款西装，内搭白色 T 恤，下搭白色拉链皮质短裙，脚踩金色亮面尖头高跟鞋，干练职场搭配典范。如果在天气不算太热的地方，薄款针织衫也可以拿来搭配皮裙，时髦又舒适。董洁身穿 Carven 金色条纹翻领针织衫，下搭黑色皮裙，脚踩黑色粗跟裸靴，优雅个性。古力娜扎身穿黑色前短后长针织衫，内搭黑色镶钻衬衣，下身穿黑色小皮裙，脚踩钻石流苏一字带高跟鞋，全黑 look 酷劲十足，赶快拿出皮裙穿起来吧。